别小看这一口痰，它可能是肺部发出的求救信号。今天呢，我带大家来看懂痰液预警的几个信号。第一就是我们铁锈色痰，我们需要警惕我们大叶性肺炎。第二的话就是黄绿色的一个浓痰，可能是我们细菌感染在拉响警报。第三，如果是黑灰色的痰的话，警示长期的一个粉尘暴露。第四，如果是粉红色泡沫痰，可能是一个急性肺水肿的一个危险信号。第五的话就是我们鲜红血丝痰，这个时候肺癌结核的一个重要的一个提示。第六的话就是我们暗红色的痰，需要警惕我们支气管扩张征。第七的话就是我们灰白色的一个黏痰，可能为慢性炎症的一个持续性的一个损伤。第八的话就是我们砖红色胶冻痰，我们需要警惕克雷伯细菌的一个肺炎。第九就是我们痰中带血块，小型恶性肿瘤可能在敲门。最后呢，特别提醒，持续3天以上血痰，40岁以上的一个吸烟者出现异常痰色，建议立即做低剂量的一个 CT 筛查。痰液呢，就是我们肺部健康的晴雨表，请别忽视它们。